樟木和杉木。哦，好香啊！它那个杉木是台湾的福杉的，还有那个灰就在我旁那个我倒出去了，对。外面旁边洗好的。好，谢谢。哇，天气变好了。对啊。这什么东西啊？怎么会有香肠跟带骨香肠？带骨香肠好一点。等妈妈。加汤。哎，那边也有。我现在没有空，可以请爸爸帮忙吗？把它拆开。好球！啊 ，roast， 来，好球，很好，很好。哦，阿典打得不错嘞。可是没有，那你穿湿的没关系吧？是哦，会不舒服哎。柑橘类的，对，肉桂啊。肉桂味，好香哦。我觉得这样。哇！它可以弄汤，弄赞啊！真的。
不要玩了。超强的。你。预备哦，好，1、2、3，跳！1、2、3，跳！